那么在1949年呢，由一代妖姬白光，她也演了一部叫做《荡妇心》，其中有一个主题曲叫《叹时声》，里面就道尽了一位烟花女子卖身的历尽沧桑心酸的故事。虽然歌名叫《叹时声》，但歌词当中只提到了三叹，其中的七叹呢，大概就留给了所有的乐迷跟戏迷无限的想象。不同的时空，好歌不断，到现在依旧是让大家非常怀念的。现在就来欣赏这一首《叹时声》。Thank you.